每年固定的行程。延平南路的富士营开花了，每年都会有固定的很多人来这里拍花，还拍鸟。这里有绿秀燕，搭配富士营，是一幅美景啊。但只有一二三三棵树，展开的是很茂密的。此起彼落快门声，为了拍摄绿秀燕与樱花的合照。